这种好折磨人呢。嗯。不是。啊。来也是。是啊。哇。嗨。哇。真的来了。快了吧。我是非常想要他来的，当他真的来了那一刻，我觉得有点好像傻了，就是定格了。我真的是这几天非常非常开心，通过这几天我快速跟这个人能够打开我自己了，我就觉得哇，很奇妙这种感觉。他俩谁都没迟到，对，都还提前了。久等了，其实我心里没底啊，一直在猜。是吗？对。嗯，好开心啊。谢谢你回来。